2025年是花生漫画诞生第75周年 ，Tina's Worldwide 会在全世界一起庆祝这段美好的旅程。而今天的灯光秀就要带你穿越这75年，重新认识我们熟悉又亲切的史努比。准备好了吗？今晚就让我们一起走进史努比的世界，开启这段关于回忆、成长和爱的旅程吧。
过境。